哪里不人吗？我眼冒。大仙人。跟我一起目击凶案的现场，我请他下山找支援，我留在山上的时间最久，所以呢，凶手不可能越过我，然后跟着杨先生下山。凶手冇可能在山上休息，我咧也冇可能杀人。嗯，好，你讲的也对，现在大家都有嫌疑。请问陶先生之前有没有办过案的经验？的确有啊，之前在日本神户是有帮助警察办过几起案子。太好了，现在在这么安宁的菩萨庄居然发生这么大的凶案，如果不能尽速破案的话，一定会搞得人心惶惶的。死者的衣服，许香。你要有什么麻烦啊？跟汉康有什么关系？公安！他不是我儿媳！我不会让我天走过！天！我儿媳！把我时间三分一切。不是啊，之前阿兄在日本的时候，佫有常常订批回来。去东山了后，佫无遐尼常，而且批内底佫有写着，伊和阿丈遐冤家。变个冤煞，等等。到底甚物代志，你讲袂出嘴啊？啊，罗阿生啦，啊你若是做乡亲，是了，恁信任的啊，你靠妖啊！真的是人吗？会不会是猴子？猴子没穿衣服啊！这猴子扎猴子。凶手近距离朝林景维的心脏处开枪，一枪毙命后死了，你死了，子弹从背部穿出。
子弹呢？弹头呢？没有弹头。嗯，莫，有没有认真找？有啊。我一台就鸡啊，那个胸口啊，还得中规那个枪啊。黄兄，我们了解啊，顶界找亚玲个破街帮忙，你怕有问题？我如果不找他们两个来拖延办案的进度，这事情如果提早被上级知道的话，我们两个小命还保得住吗？所以我觉得他们还是同一个人，但是又觉得搭不太起来。哦，啊，我的名在哪边呢？所有的人都在。哦，所有的人哦，啊，那刚刚没你的名。不不哇哇，怎么没有你的名字？哦，我的名字啊，我是喵喵喵。卖差，不要造啊！其实以我专业的判断，那天我有看到，那天在洞口的时候，不，怎么了？歹徒肯定有帮手，我们一起进去。好，你先一起进去啊！你先啊！好，我就看他吹上去，好像也要进去，我就让他进去。可他不进去，那好吧，我进去，他要过来又好像要进去，就这样洗手的洗手的，进进退退，进进退退。看他眼神闪烁，很渣，很怪耶。那个刘队长说的话你也相信啊？他那时候怎么跟你说的？我跟你说，他这个人呢，当他说国语的时候，表示他在说谎；当他说客家话的时候，说的是他的真心话。可是当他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呢，他会跟你说闽南语。喂，喂，你怎么来这家啦？阿弥陀佛，你管死人啊啦，知无？是啊，你讲啥？山顶死一个人啦！讲咩啊？嘛该讲咩，讲嘛该笑啦，他们说啦，有死人呢、欸！丢你个老母公出门啊！我直白啦，大哥死三几年啦，三档啊，耍定啦，进去啦！不要不要，行啦！あれ。久しぶりに来ました。最近事件が多い時、想讲来甲菩萨讲一下咱前头的代志。那应该去人多一点的地方，香火比较盛吧，会比较灵验的。你有感觉菩萨亲像咱台湾人吗？我倒觉得你比较像菩萨。因为跟菩萨一样，都有个菩萨心肠。私たち台湾人は日本の教育を受け、公民化のスローガンによって日本人になるように仕込まれてきた。だが台湾が降伏した後、私たちは大っぴらにリョンコーランに帰ったのである。リョンコーランになる。そもそもリョンコーランとはどんなものか、私にはまだはっきりとつかめていない。では一体自分はどんな人間になれるだろうか。中国の版図に服した台湾人は新しい服を背負った。50年の隔離によって大陸とのつながりが汉族異種というものしかなかったことだ。どうだどうだ。無論
そこから我々は出発しなければならない。如果没有工作经验，哎，不好意思，结果啊，结果，谁没有第一次啊？啊，总编辑是吧？是。您好，我是那位林先生的朋友，我姓陶，我叫陶总。是。啊，虽然我朋友他从日本出生，可是他精通中文的，他可是看得懂中文的《三国演义》，哎，精通英文、俄罗斯文跟印度文的吧？对，没有。可是你不明白，现在时机很敏感。什么时间？你没看到赵百文被杀了吗？但赵百文跟我朋友应征有什么关系？不是，总之呢，就是说现在局势很乱啊，而且政府又来全面的减速汉奸行动啊。那我们报社在用人的时候呢，这个人事背景上我们就要特别的小心。是。而且过一阵子可能还要再那个驱逐一些参加过黄门奉公运动的人。总编辑，您是不是说直白一点？好，我说白了啊，如果他是个半山，那就没事，那就好了。哦，半山啊，对，半山是什么意思？从大陆回台湾的台湾人。那你看他懂吗？对不对？啊，那就先这样子，不好意思啊。啊，但我朋友来是专程提亲的，他没有工作就没有办法提亲。那是这给他看板的呀，先打字。他没监视啊！你去，我看他里面在营区里面乖乖的，他没做什么事情。啊，我们有特别派弟兄在街上，好，在各个地方都好好的监控他。嗨，这样子。到了，啊，欢迎光临碧伦的寒舍。哎，请进来。陆乡长，哎，这个，嘿，失礼啊。孟西啊。我咧在这里有很多事情啊，没关系，我们还有很多任务在身，没关系的。是，哎，这个以后啊，有什么需要我配合的地方啊，请尽量的吩咐。我会在庄里啊开班帮庄敏上课，啊，以后大家都要好好的学习啊这个国语。多了解。我们所里的同志哦，都会全力以赴。有两位在，我们就放心了。菩萨庄看起来是个好地方。是啊。哦，你去死啦！嘿，都是因为你这查甫人才会见金啦，我囝才会无去啦。你我无欢迎你啦，走啦，阿姐。哎呦，丢你老母嘞！长寿姐，没事。对不住。夫人节哀顺变。阿毛先，你这话多几出啦，那不干的啦，这是。对不住。好，哎，我们回八仙楼休息了。对不住。陆乡长，那我们改天再来拜访。是，好的。对不住。请假太苦了。不要听我的。我知道哪个地方有宝藏哦。宝藏你我知道啊，这个地方我查不清楚。这小枣你。你在创什么你。你真的清明也不怕穿呢。我做这个庄长跟这新的政府有关系，你知道不知道？我擦擦你嘞，我囝拢无去啊呢，都伫遐说国语。哦，人拢带入来庄仔来啊啦，代志无遐单纯啦，你捌也毋捌啦？是捌一个好。这凶手一定是一个高手。我在期待就会凶手比我聪明，我会找到他的。哇，没吃苦架，没吃苦架的呢，好乱，烦死。
我哋知道是边个开的枪啦。唔讲乜鸡，听我讲明白。我哋知道是边个开的枪啦。破案了，对不对？我三观了，署长打来的。喂，署长好，我破案了。总之，这整个事情就是一个扑朔迷离的状况。那您觉得，他是英雄还是卖国贼？这个不好说啊，这个太敏感了。闲聊，这个事情太敏感。闲聊，人命关天啊，这事情太敏感。请问两位请。时机敏感啊，人命关天。乡总，乡长怎么了？开了菜刀，不给你；开了刀嘞，也不给你。我在庙口啊，又听到他发出一个好奇怪的声音。什么奇怪的声音啊？拜拜，拜，喂，拜拜，拜拜拜拜。摩斯密码给我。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来，看了看了。